雨强劲，却看见3只鹅昂首迎战，直挺挺顶着风雨前进。风雨太大，队伍后头的鹅被吹得站不住脚，倒退好几步，好不容易站稳脚跟，跟同伴确认过眼神，继续向前走。风雨中还要出门，原来是因为可能当下这个环境对鹅来讲，它觉得很舒服，吹风淋雨啊，去整理它的羽毛。所以我觉得对它来讲是一种天然的环境的一个舒适度。喜欢台风天出门的还有他们。宜兰农场中，小鸭成群结队跳入水里，风吹雨打，反而游得更尽兴。是一种很自然的环境啊，所以他们如果觉得这个环境是有害的话，他们自然会找地方躲起来。不过，可不是所有动物都喜欢这刺激的场面。哇，我躲进来了。丹蒙水豚舒服泡汤后，又去灯下取暖，窝在家中躲避外头风雨。羊驼和小绵羊也早早进屋躲避台风。30号台风前夕，清境农场还能看见几只羊在外头吃草，但31号也全都跟着放假。我们没有游客的话，我们羊就跟着放台风假了。康瑞登陆不止我们防台，小动物们也有自己的防台行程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